是小哈。平常有在减肥或者是健身的人，是不是有时候会非常想吃鸡排或咸酥鸡呢？今天呢，我就要带来低脂又免油炸的咸酥鸡柳条给大家，让大家平常也可以解嘴馋哦。接下来就看看我要介绍的食材有哪些喽。第一样食材呢是这个鸡肉，鸡里脊或者鸡胸肉都可以，像我今天准备的是鸡里脊。第二样食材呢是这个原味优酪乳，要无糖的哦。第三样呢是这个玉米片，然后要原味的。再来就是盐巴，还有胡椒。接下来我们就马上来制作低脂又免油炸的咸酥鸡柳条。第一个步骤呢是先把鸡肉切成条状，我是买已经处理过的，如果是买没有处理过的人，记得先把鸡肉切成条状哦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把鸡肉放在锅子里了，然后我们开始做腌肉的动作咯。我们就把刚刚准备好的原味优酪乳倒进去，倒的分量呢就刚好盖到鸡肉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已经盖到鸡肉了，然后再来就是倒入适量的盐，还有适量的胡椒，然后把它拌匀。拌匀好了以后呢，就放置30分钟，让鸡肉入味咯。现在呢，鸡肉差不多腌了快30分钟了。还记得我们刚刚有一个材料是玉米片吗？原味玉米片。我现在就要把玉米片给压碎。这边呢，就是压好的玉米片，然后差不多就压了这么碎。那这些就是要裹在腌好的鸡肉外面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裹在鸡肉外面咯。现在我们就开始把鸡肉裹上我们的原味玉米片。我们腌好的鸡肉都已经沾好玉米片了，那我们就马上要进入烤箱烤喽。低脂免油炸的咸酥鸡柳条出炉喽！现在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成品，在这边有没有感觉有一点点那么的像？就是来看看我们的口味如何喽。先吃看看这个好的部分有没有大出，有没有？感觉好像还蛮厉害的，香气很香，其实是闻起来还蛮像咸酥鸡的味道的。那重点是口味啦。嗯，好甜呢！吃起来虽然不是像咸酥鸡鸡排这样子这么的像，但是至少也有七八分像。而且它又是用优酪乳去腌的，所以它鸡肉吃起来更嫩。如果有在减肥健身的人，真的非常想要吃咸酥鸡或鸡排的话，不妨可以试试看这道免油炸的咸酥鸡柳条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订阅我们频道，跟到粉丝团按赞。